我来中国5年了，这里的枸杞非常有名。我们参观了枸杞种植基地、生产时间，还看到了各种各样的枸杞产品，比如说枸杞干果、枸杞原浆、枸杞果脯等等。今天我还喝了枸杞原浆。听说在中宁，很多人的生活都因为枸杞变得更好。这里的枸杞产品已经卖到了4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很了不起。